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加工塑形教授所著的《身体变柔软，血管更强健》这本书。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2个部分：第一，每天只需做拉伸，全身的血管会焕然一新；第二，让全身僵硬的血管变得强韧而有弹性的4个习惯。首先，让我从第一部分每天只需做拉伸，全身的血管会焕然一新来开始解释。大家身体的柔韧性如何呢？与年轻时相比，身体变得僵硬的人，其血管也会同时变硬。身体僵硬的多种弊端早已被指出，最著名的莫过于增加受伤的风险。僵硬的肌肉和关节在运动或日常生活中更容易受伤。僵硬的肌肉会导致血液循环不畅，这也是一个大问题。血液循环不良会导致氧气和营养物质不能充分到达身体的每一个细胞，从而引发衰老现象和身体不适。而且身体僵硬还会影响姿势，导致肩颈疼痛和腰痛等问题。随着年龄的增长，肩颈疼痛和身体疼痛问题会越来越多，这与我们的身体柔韧性变差有关。僵硬的身体还难以得到放松，容易积累压力。此外，僵硬的身体会对关节和肌肉造成负担，加速人体老化的进程。因此，我希望大家能够通过本书的方法，放松僵硬的身体，使其恢复柔韧性。这样一来，硬化和老化的血管也会像年轻时一样变得柔软而富有弹性。随着年龄的增长，我们的血管会变得像混凝土的水管一样变得僵硬，这就是动脉硬化的现象。实际上，动脉硬化是每个人都会经历的，生活习惯差的人则会更加严重。但即使是生活习惯正常的人，随着年龄增长，也不可避免会发生动脉硬化。动脉硬化会对人体的心脏造成负担，甚至导致血管堵塞，引发脑梗塞和心肌梗塞等威胁生命的疾病。因此，保持血管的年轻和健康对长寿非常重要。血管不仅与生活习惯病有关，还与认知症、肌少症和衰弱等疾病有关。听到这里，大家应该已经明白了保持血管年轻和强健的重要性。一般来说，改善血管状况的建议包括进行有氧运动、调整饮食、改善睡眠等。然而，改善生活习惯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很多人坚持不了几天就放弃了。特别是对于老年人来说，运动的门槛较高，许多人因身体状况而无法坚持。为了降低这种门槛，作者一直在寻找更好的方法，通过对60岁左右的受试者进行本书提倡的拉伸练习，发现他们的血管变得柔软了。科学验证的数据表明，经过4周的练习，受试者的血管年龄平均降低了5岁。这一发现真的非常令人惊讶，仅仅是通过进行拉伸运动，竟然能够让血管变得更加年轻。因此，如果您觉得运动有些难度，但又希望保持血管年轻，不妨尝试一下拉伸运动。拉伸运动不仅负荷小，几乎不会导致受伤，还可以在家轻松进行，很容易坚持。本书还介绍了许多其他保持血管柔软的生活习惯。在接下来的部分，我会详细讲解这些实用的方法，请大家务必看到最后。现在，为了让大家更好地理解血管的重要性，并激励你们去实践这些方法，我将简要解释一些关于血管的关键知识。想要变得更健康，血管的知识是必不可少的。血管是生命维持的重要通道，如果血管出现问题，血液无法顺畅流通，就会危及生命。遗憾的是，随着年龄的增长，所有人的血管都会变得僵硬，这就是动脉硬化。动脉硬化会发生在每个人身上，不仅仅是年龄增长导致的，不健康的饮食习惯、缺乏运动和吸烟等行为也会加速血管老化，使血管年龄比实际年龄老10岁甚至20岁。相反，如果能保持健康的生活习惯，就可以让血管年龄比实际年龄更加年轻。那么，大家平时是否有养成有利于血管健康的生活习惯呢？本书作者呼吁我们
即使您之前没有特别关注过血管健康，但现在开始也不算晚。从今天起，请尝试养成有益于血管的好习惯。任何年龄的血管都可以恢复年轻，请不要以年纪大了为借口。从现在开始，好好保养血管，通过逐步软化血管，就能改善日常的各种不适。例如，有些人可能觉得容易疲劳，或者感到疲劳难以消除。对于这些人，作者建议努力让血管变得更加柔软。通过软化血管，可以获得更不容易疲劳的身体，从而提高生活质量。当血管硬化时，心脏的负担会加重，即使轻微的活动也容易出现气短和疲劳。如果您只是稍微出门一下就会感到疲倦，那么您的血管可能已经相当硬化了。血管变得柔软后，血液循环也会改善，这会使皮肤更有光泽，脸色看起来更好，让您看起来比实际年龄更加年轻。当血液循环改善后，身体内的废物更容易被清除，浮肿现象也会减轻，血流更顺畅，肩膀和腰部的不适感也会减轻。同时，血管柔软还有助于血液流向四肢的末端，促进毛细血管的再生，减轻体寒等症状。通过坚持本书介绍的有益血管的习惯，许多人都会发现他们的体寒症状得到了改善，特别是女性，体寒症在她们中更为常见。这主要是因为血液循环不畅所造成的。血液循环不畅会导致身体各处的养分和氧气供应不足，从而引起身体不适和疲劳。体寒症也会对皮肤造成不良的影响，例如皮肤干燥、暗沉、皱纹等问题，甚至会影响头发和指甲的健康。因此，为了改善体寒症状，请务必尝试本书中提出的习惯。血管变得柔软后，新陈代谢会提高，入睡也会更容易。日常的不适感得到改善后，烦躁感会减少，情绪也会更加平和。相信听到这些效果后，大家都已经对改善血管健康、促进血液循环充满了动力。接下来是第二部分，让全身僵硬的血管变得强韧而有弹性的4个习惯。首先是第一个习惯，拉伸。拉伸通常被认为是提高肌肉柔韧性的方法之一。事实上，研究已经证明，拉伸可以使血管变得更加柔软。为什么拉伸可以让血管年轻化呢？其中一个原因是，拉伸可以促使血管内皮细胞释放大量一氧化氮等使血管扩张的物质。我们的血管内皮细胞会受到血液流动和其中携带的激素的刺激，从而释放出一氧化氮等物质。这些物质能够使血管内的平滑肌放松，导致血管扩张变得柔软。然而，随着年龄的增长或生活方式的不良，内皮细胞会逐渐退化，一氧化氮的释放量会减少，这会导致血管保持收缩的状态变得僵硬。拉伸可以通过增加血流，对血管内皮细胞施加物理刺激来促进一氧化氮的释放，从而松弛平滑肌，实现血管的年轻化。拉伸对血管年轻化的另一个原因是它能够拉伸血管本身。我们的身体到处都是血管，当肌肉拉伸时，与之相关的血管也会随之拉伸。拉伸不仅可以使肌肉变得柔软，也可以使血管变得柔软。通过每天坚持拉伸，我们不仅可以恢复肌肉的柔韧性，还可以恢复血管的柔软性。因此，坚持每天拉伸非常重要。仅仅1-2天的拉伸并不能改善动脉硬化或预防其进展。重要的是坚持不懈，自己按照适合的速度，不要勉强。本书提出的拉伸运动旨在使血管更柔软，所以主要是针对能够高效进行拉伸的部位展开。这些部位主要包括大腿前部和小腿肌肉。通过针对大腿前部和小腿肌肉进行有效的拉伸，可以更加迅速地使血管变得柔软。首先，大腿前部有着大腿四头肌这一庞大的肌肉，而从腿根部到膝盖上方的部分则有着大腿动脉这样的粗大血管。而小腿也是一个拥有良好泵血功能的重要部位，刺激小腿部位可以更加有效地促进血液循环。因此，首要任务
就是要对大腿前部和小腿这2个部位进行充分的拉伸。对于没有运动习惯的人来说，可以从一只脚开始，每只脚持续15秒，然后逐渐延长时间，最好每次延长30秒左右。在进行拉伸时，需要注意几个要点。首先，不要在拉伸过程中屏住呼吸，因为这样会减弱使血管变软的效果。其次，在每次拉伸之后需要休息10到20秒，因为这时血流会增加，所以需要一段时间来适应。如果刚刚拉伸了右脚，那么就让右脚休息10到20秒，然后再拉伸左脚，这样轮流进行。最后拉伸时应该感觉到舒适。如果有关节疼痛等不适，那么就不要勉强自己。大家可以在 YouTube 上搜索关于拉伸腿部的相关视频来实践一下。刚开始时每天1分钟也可以，关键是要坚持不懈地进行。接下来是第2个习惯，食用能够增加一氧化氮含量的食物。刚刚我们已经了解到，通过拉伸运动可以促进血管扩张，特别是一氧化氮的生成。实际上，一氧化氮的分泌也可以通过饮食来刺激。其中一个与此密切相关的营养素就是瓜氨酸。瓜氨酸是一种氨基酸，可以在体内转化为精氨酸。通过一氧化氮合成酶，精氨酸会合成一氧化氮，它能够使血管内皮细胞中一氧化氮的生成得到促进。这种生成能够使血管的平滑肌松弛，从而扩张血管，预防和缓解动脉硬化。因此，作者强烈建议大家多食用富含瓜氨酸的食物。那么，哪些食物中富含瓜氨酸呢？这些食物主要包括西瓜、哈密瓜、黄瓜、冬瓜和丝瓜等瓜类植物。其中，西瓜是含量最多、最容易获取、食用的食材，非常值得推荐。另外，南瓜子也含有丰富的瓜氨酸，有助于一氧化氮的生成。亚麻籽也富含瓜氨酸，能够帮助生成一氧化氮。此外，像杏仁和核桃等坚果类食物也含有丰富的瓜氨酸，同样值得推荐。除了这些食物之外，最近备受关注的是一种叫做甜菜根的食物。甜菜根是一种根茎蔬菜，呈现出深红色的外观。甜菜根之所以呈现红色，是因为其中含有的色素成分甜菜红素。甜菜红素是一种天然的红色素，具有抗氧化作用，是甜菜根红色的主要成分。甜菜红素具有抗氧化和抗炎作用，能够清除体内产生的自由基，减少对细胞的损伤，延缓衰老，预防疾病。因此，甜菜根被认为是一种非常有益健康的食物，目前备受关注。很多人都会将其加入沙拉或制作汤品中食用。甜菜中含有硝酸盐，这种硝酸盐在体内会被还原为亚硝酸盐，进而转化为一氧化氮。简而言之，食用甜菜根可以增加一氧化氮，扩张血管，预防和缓解动脉硬化。甜菜根还具有许多其他健康益处，例如降低心脏病风险，其中的抗氧化成分能够清除活性氧化物质，抑制低密度脂蛋白的氧化，有助于降低动脉硬化的风险，以及预防心脏病。此外，其中富含的维生素 C 和多酚类物质具有抗炎作用，可抑制炎症物质的生成，从而降低慢性炎症引起的疾病风险。大家都知道，慢性炎症会加速人体的老化，随着年龄的增长，慢性炎症会逐渐增加。例如，慢性炎症会增加活性氧的产生，对细胞造成损害，降低正常细胞的功能，加速细胞老化。慢性炎症还会导致免疫力下降，因此摄入具有抗炎作用的食物，如甜菜根，对抑制慢性炎症来说非常重要。甜菜根对肝脏也有益，它含有助于肝脏解毒的成分，可改善肝脏功能，维持其正常运作。另外，甜菜根富含食物纤维，有助于调节肠道环境，促进排便。甜菜根中还富含铁质，有助于预防贫血，促进能量代谢。综上所述，甜菜根不仅对血管有益，还具有许多其他健康益处。因此，作为对血管有益的食物，
甜菜根和西瓜可以说是首选，希望大家能多食用这2种食物。接下来是第3个习惯，限制盐分的摄入量。大家可能已经知道，过量摄入盐分对我们的健康不利，会导致血管变得越来越硬，给血管带来严重的损害。因此，如果我们真的关心血管的健康，就必须尽量限制盐分的摄入量。那么，为什么过量摄入盐分会对血管造成损害呢？过多的盐分会增加血液中盐分的浓度，导致体内试图调节这种浓度，从而积聚水分。这样一来，血管内液体量就会增加，血管会变得充盈，从而增加了血管的压力，导致高血压。高血压意味着血管始终承受压力，这会加剧动脉硬化的风险，对心脏也会产生负担，使得全身血管逐渐老化。那么，我们应该限制多少盐分的摄入呢？日本厚生劳动省设定了男性每日食盐摄入量不超过 7.5 克，女性不超过 6.5 克的目标。世界卫生组织推荐的目标值甚至低于5克。然而，实际上能够严格遵守这一目标的人相当少。据了解，日本人的食盐摄入量，男性每日约为11克，女性约为 9.3 克，这远远超过了目标值。虽然日本饮食以健康而闻名，但其缺点之一是盐分摄入量往往偏高，因此基本上应该保持淡味，养成淡味的习惯非常重要。值得一提的是，外出就餐的菜肴通常调味过重，因此如果经常外出就餐，就会逐渐习惯于浓厚的口味，增加盐分的摄入量。为了减少盐分摄入量，自己做饭并控制盐分是至关重要的。此外，不直接添加盐分浓度高的调味料，如酱油和酱料到食物中这一习惯也非常重要。如果直接将酱油和酱料直接添加到食物上，就会导致摄入过量的盐分。因此，酱油和酱料应该先倒在另一个小碟中，然后将食物轻轻蘸取食用。例如，大多数人往往都会直接往豆腐上浇酱油，但最好的做法是将酱油倒在另一个小碟中，然后将豆腐蘸取食用，这样就能大大减少盐分的摄入量。在吃寿司和海鲜饭等时，也请尝试采取相同的方法。接下来是第4个习惯，合理安排缓解压力的时间。虽然许多人都意识到这一点，但往往倾向于忽视和懒得应对长期累积的压力。然而，这种状态非常危险。作者借此机会强烈呼吁大家尽快为自己安排缓解压力的时间。长期累积的压力会增加血管的负担，导致血管老化，进而加速整个身体的老化。此外，长期忽视压力会增加患抑郁症、焦虑症等心理疾病的风险。一旦患上这些心理疾病，要恢复到原本的状态就会变得非常困难。因此，及早采取行动，避免长期累积的压力对心理健康造成不良影响非常重要。在这个现代社会，人们更容易受到心理疾病的困扰，即使是平时性格开朗的人，如果长期承受着慢性的压力，也会增加患上心理疾病的风险。明亮、开朗的生活方式突然转为抑郁症是相当常见的，所以大家务必要小心。长期的压力还会增加患上糖尿病、消化系统疾病等慢性病的风险。压力还可能导致睡眠质量下降，或出现睡眠问题。如果您正在经历任何形式的睡眠问题，作者建议您通过消除压力、充分放松来尽快改善睡眠质量。另外，已经证实，长期的压力会导致免疫功能下降，增加感染和患自身免疫性疾病的风险。因此，长期慢性的压力不仅会影响血管，还会侵蚀我们整个身体。尽管我们理解生活很忙碌，也理解有很多事情需要做，但作者强烈建议您在日程表中安排时间来缓解压力。例如，把周3晚上8点到9点的时间专门用于缓解压力，或者每天晚上睡前的30分钟都留给自己，保证不受任何干扰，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在日程表中预留时间来缓解压力是最好的方法。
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